我家蟹眼包9个月了还在喝奶，这猫奶真的有那么好喝吗？所以今天我准备来尝一下到底是什么味道。酸酸甜甜的，果然很好喝。好喝就再来一杯吧，孩子。怎么也不给我留一口啊？蟹眼包，你这么大了不可以喝奶啊！既然猫奶那么好喝，那就多挤一点。喝不完，根本喝不完。